这个抽签我觉得就是就两个韩国队都抄这里来了，然后就是两个韩国队，然后两队全是左手，就是反正非常有特点，然后就看发挥了吧。我觉得其实这一次跟这几队选手，跟金元昊他们，其实这个战绩反而还是我们落后的。然后包括其实跟香港的双左，我们在日本大师赛的时候也打得非常非常激烈，所以我觉得还是很有悬念的吧。然后准备好每一个对手吧。因为这也是小组循环赛嘛，然后也希望对手也不弱，所以我们也希望说是能一场比一场更入佳境吧。然后也希望说是，争取先出线，然后再往那个更好的成绩去努力。